今天风向往那边跑。哦，今天那个像人家一样。你看那个花瓶，其实我画面只到这，大概。我觉得好，其实交通抓得太远。我也是跟你差不多。我以为他躲不会太我现在踩了。而且在这没有吃烟。他再继续放下去之后，就会拉晕汤。有啊，左边有。还拉晕汤。天轮呢？好像哦。哎，那个，哎，你看那个闪电的摩天轮在动。那个不是无人机的摩天轮。对啊，就无人机的摩天轮。哦，那个叫什么？你今年的竟然没有吃烟呢，吼，烟都往那边跑，运气很好。他今年比较好，要不然之前这边都是那个烟雾弥漫的那个。爱滋味。那个啊，自由落体，在那边自由落体。哎，你看，那个超好看的，你看它等一下掉下去哦，你看它等一下掉下去哦，等一下。哇，
快的时候就会开始吃。在里面是要怎么看啊？他在跑马灯，我都拍什么？火爆。这个最漂亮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到这里不是最漂亮的。